Hello， 大家好，这里是 Music 正在看，我是老郑。要说在乐坛里和其他歌手合唱自己的歌，那就像抽盲盒一样，运气好的话就会留下一个经典的现场，但运气不好的话，可能连自己都要被带跑。所以今天我们就来看一下和原唱合唱翻车的名场面。我以为走下去是一种默契，你却说你需要离开，需要一些空间呼吸。是拥有以后就会开始要失去。陶喆和陈奕迅在2010年的慈善晚会上合唱了陶喆在1997年发行的《飞机场10:30》，结果因为当时两人的嗓音状态都非常不好，加上这首歌的转音变调难度极大，两人是双双翻车，让不少网友调侃到：“两个王者硬是唱出了青铜的效果。”以为走下去是一种梦境，你却说你需要离开，需要一些空间呼吸。有相信一世一生这肤浅对白，来吧送给你，叫几百万人流泪过的歌，如从未听过，誓言如幸福摩天轮，才令我因你要呼天叫地，爱爱爱爱那么多。不过要说这陈奕迅歌王的名头可不是吹出来的，在2008年的十大劲歌金曲颁奖礼上，陈奕迅随机抽到了黄宗泽来合唱自己的 K 歌之王，他俩一开口就知道了什么叫做被天使吻过的嗓子和被死神掐过的嗓子，黄宗泽把台下歌手都唱懵了，之后更是被网友嘲笑多年，从此封麦，直到10年后发行了一首《发梦之王》来自嘲。整个医生懂你隔离，你不是冒青啊嘛，你不会不紧张咩？我真的觉得是不是，我真的紧张啊。人人亦知我低两个key始终讲对白，其实无天理要翻唱句人神亦信的歌，仍然未叻过，10年前劲歌关心言才令我君你再呼天叫地，智慧也算无得顶。杨千嬅在参加音综《我们的歌》时，和歌手周兴哲合唱了这首他在2004年发行的《处处吻》。本来两人的组合我还是很期待的，但周兴哲一开口，连林子祥都开始怀疑人生了，硬是把粤语唱出了泰语味。杨千嬅也直呼：“不是你不行，就是我吓死我啊！”当着原唱的面唱成这样，让不少粉丝表示太失望了。不是，我刚刚有点恍惚，我以为撒尼回来了，我以为他在唱泰语。好了，本期视频到这里结束了，喜欢老师视频的记得点赞关注，我们下期再见，拜拜。